想象到哦。这是台南的这个，好，台湾的想象到哦，跟我来。这就是技巧啦，啊是吼，迄、那个经验的，上面写的迄个火候达到哪一个点，哪一个哦，哪一个激发点的这样子。对啊。啊，因为我有那个人，他在阮双方都人规矩，叫做混规矩啊。哎，即摆用迄个小苏打，哎，苏打吼，苏打混。较早规矩，苏打较安尼哦，较早唔知怎啊，拢现在拢在用迄个规矩啊。来试试迄个物，哎，较早规矩会使物件嘞。花粉啊。好，花粉啊。叫桂枝啊，哈哈哈哈哈，桂枝比较好听。啊，等下这样子就袂吓人，人眼讲，哎，你用桂枝来混哪咧？哦，苏打粉哦。苏打粉。嗯。等一下他会发起的。那等一下要干嘛？等一下你就知道，很神奇。真的吗？你没看过这个？拍好可以烧给我。你没看过这个？没有，第一次看到。没有啊，是在这边看的第一次。要很快哦，你看要很快，越快越好。转啊，永远的那个对。对啊，你没有看它一直在转吗？有，我看到。对啊，就越快越好啊，神奇来哦。谢谢，我们继续走好了。好赞哦！在讲这个，看这个台湾的。